百合治咳嗽，这没错哦。对，我们还经常会说，哎，点一个西芹炒百合，对对肺好，润肺啊。百合是一个健康食品，它是润肺的、养肺的，是非常好的。啊，这我们前面都说对了，是吗？对，但是治咳嗽的话呢，它的作用就很有限了，它也只能治那种干咳，咳血丝啊这样的情况。凡是有痰的咳嗽都绝对不能用。哦，有痰的咳嗽不能用，可一般都有痰啊。对呀，其实大多数人有那个咳嗽的时候，他都会有痰，有痰你就不能用，因为百合是补肺的。但是假如你有痰的情况下呢，你是那个肺里头有毒素，有那个积的炎症啊，你必须要先消炎排毒，把这个邪气给驱赶出去。你才可以补肺。如果你现在就很急于去补肺的话呢，就把那些病邪给关在里面了。所以积在里面了是吗？对，所以你百合你什么时候用呢？它是补肺的，对，在你肺好的时候你吃，或者是肺很燥的时候、很干的时候可以吃。那要是比如说我风寒感冒了，或我得肺炎了，那绝对不可以，是不能吃百合的，绝对不可以。假如你那个时候盲目的去吃的话呢，第一是你的病会拖很长时间不会好，第二是呢，它会把病邪关在里面。关在里面以后呢，以后长期的会留下后遗症，以后还容易发作更严重的肺部的疾病。好。